爆头，拍还是不拍？拍万一他掉了怎么办？他要是掉了，我往后的余生，我一个人我怎么过？我还是下得了这个手的，全是墨的啊，有一点点大米，让我给啃掉了。墨水是怎么来的？我不知道是不是从他身上提取的。往后余生，我就靠你了。你要喜欢的话，你就给我个装置呗，小气。